吗？黑熊，哇塞！这个还不错，还可以，大小还可以，蛮漂亮。黑点很明显的，身上有一个黑点。 我走。哦。好。很住啦，它真的卡住了。跑到哪里？跑太远了。 刚刚卡到柯棚下面，跟他拉了1分多钟，终于出来了。这个是沙蛤，嘴巴很裂，可是我需要夹子哎。紧了吧，它嘴巴，它怎么吃的？整个勾到它的嘴巴里面呢。这个，有点。这个沙蛤，5指宽，5指，我们把它放回去好了，放回去吧。